Sony 早前推出的 Xperia 1 Mark II 搭載了 4K OLED 屏幕，還有結合了 Alpha 相機元素和 Zeiss 專業光學技術，打造出一部有極致影像體驗兼且有20 frame per second 快速連拍的 5G 旗艦手機。很多人入手 Xperia 1 Mark II 當然是為了影靚相和拍 4K 片，不過大家都可能忽略了一件事，就是打機了。 Xperia 1 Mark II 內置了 Snapdragon 865處理器，配合21:9屏幕的寬闊視野，打機當然更加得心應手了。還有一樣秘技大家要知道的，就是遊戲增強器了，裡面的 HS Power Control 就更加一定要用。如果你是手游的发烧友，一定会试过以下的情况。插着充电器长时间打机，想着不怕没电和断线，但是手机就不停地发热，打到兴高采烈的时候自然就没那么舒服了。原因是插着充电器的时候，手机仍然是由电池供电，而充电器就为电池补充电力，这样的流程自然会令电池不停地发热。HS Power Control 的出現就改變了這種供電的方式，直接用外部的電源供電，將手機裡面的電池保持在閒置狀態，這樣就可以避免了機身越差越熱的情況了。那究竟實際的情況是怎樣的呢？當然就要試一試它了。在駁住電源的情況下，先開啟 HS Power Control 打機30分鐘，然後就用儀器測量下機面和機背的溫度，之後就刪了 HS Power Control 再打30分鐘機，然後再測量下機面和機背溫度的分別。由測溫槍的數值可見，未開 HS Power Control 的時候，機面和機背的溫度的確是有點高的，而當開了 HS Power Control 之後，機面和機背的溫度就明顯較低，可以見到 HS Power Control 的確是不會令機身過熱，打機的時候自然舒服得多啦。 Xperia 1 Mark II 本身的遊戲增強器是相當有用的，喜歡打機的朋友當然不想在打機途中被一些通知又或者誤觸而影響啦，所以 Xperia 1 Mark II 就有這個 Competition Set 的功能，開了之後就可以優化 RAM， 並且停用側邊的感應和相機制等的功能，而且亦都可以按照需要去優化觸碰的範圍，防止不覺意碰到個 mon 的。打機的時候當然是要高度集中，有這個功能打機自然更加得心應手。另外還有一個收錄的功能，利用前置的鏡頭就可以錄起大家打機時的畫面和緊張樣子，錄起來到做爆機攻略真是話都沒那麼容易。其實 HS Power Control 不單止可以在打機的情況下避免機身溫度過高，現在因為疫情問題很多時候都要 work from home， 而且還要進行視像會議和同事溝通，靠手機開 video call 一樣可以用 HS Power Control 防止手機過熱。有了 HS Power Control 就可以令到 Xperia 1 Mark II 的電池更加耐用。其實 Xperia 1 Mark II 本身的 4000mAh 電池已經相當長氣了，我們就試過用 PC Mark 電池測試模擬日常使用的情況，從數據可以看到能夠用足成日咁耐㗎。 Xperia 1 Mark II 不單止有 HS Power Control 幫到大家，這部機的 6.5 吋 21:9 4K OLED 屏幕顏色鮮豔，而且畫質夠曬細緻，還有前置的立體聲揚聲器，自己響房打機聲效都夠曬勁，夠曬臨場感啦。還有 Xperia 1 Mark II 保留了 3.5mm 耳機插，音訊處理經過特別調校，將左右聲道的干擾降至20dB， 聽歌的效果自然更好。而且插耳機打機比起用藍牙耳機就可以避免了 delay 的問題，上場殺敵自然暢快得多。要滿足大家打機的需要，原來 Xperia 1 Mark II 都一樣可以。